史都华正持续为捕虾笼套上网。捕虾最难的关键在于地点，要先通过一个海中急流区到达一个风雨水流互不干扰的区域，那里通常风强浪大，船很容易被两股力量给左右，难以逃脱。山姆设计这个捕虾笼真的很出色，圆形铁圈孔是让虾进入的地方。一个虾笼店里卖139美元，4500台币。重点是还没有这么精致。在避风港，你必须善用每一个美好日子，每个风平浪静的出海日。你要像一个出外景的天气播报员，现场感受阳光明媚与微风徐徐。今天是测试自制捕虾笼的时机。经过几日坏天气后的风和日丽，山姆·卡森与史都华·安德鲁准备好迎来冬季捕虾的第一次出击。山姆认为今天一切状况良好，怎么看都觉得是要暴龙的节奏。希望史都华也有同感。天气与海象状况俱佳，还有精美的捕虾工具。史都华是老练的渔夫，天空蓝色不代表今天不会狂风暴雨，晴空万里代表着高气压，风可能会从北部而来，也是我们正要去的地方。希望今天一路风平浪静，安心上路。史都华问山姆准备好了吗？山姆一脚蹬离港边，跳上船，捕虾之旅正式起航。这趟出海不只是离开港口在附近捕虾，我们必须通过海峡到达对岸。那里有强劲离岸流，形成6公尺滔天巨浪，船行驶在其中会上蹿下跳，巨浪翻涌，对生命都是潜在威胁。即使技术再好，也无法人定胜天。当潮汐发生改变时，离岸流就会掀起巨浪，一定要注意，这不是开玩笑的。史都华驾船正来到这空旷的水域，要通过必须要找到正确的路线。风会在这里全面急剧展开。山姆问史都华这台老船何时建造的？1935年，距今将近90年。排气管是用捆绳与铝箔纸固定在一起，因为太老旧，所以会感觉到船体不是很稳定，不时会发出沉闷异响。每次听见怪声音，我都觉得是在说不要坏掉，不要有东西掉下来。唐娜梅，她是一个老女孩，一艘老旧的商业捕鱼船，所以出航要很小心。船正行驶到阿拉斯加萨姆纳海峡附近，调度员正在告知船长史都华目前水流流速，要引导他通过海峡。史都华发现海象非常诡异，前方水流让人感觉很不安心。船前行时，水已经漫过了船头，这样真的很惊险。风浪已经超过唐娜梅的耐受度，不停发出嘎嘎声响。面对前方未知强浪，史都华本想掉头回去避风港。山姆提醒史都华，船头前方有一道相当明显的白浪线，必须小心面对，能避则避，不要正面硬刚。船在海面上下起伏晃得厉害，此时气压计也显示非常不妙。这是暴风雨等级的浪高，水面上海浪不停击打衰老的船体。史都华正面临抉择，是要继续前行还是掉头回家。在这种风浪下，两者都非常不容易。山姆提醒他，你是船长，你掌控决定权。史都华决定从右路回旋一圈后，再重新朝前方而行。既然无法摆脱，就勇敢前行。山姆唯一担心的有没有虾，这个最重要。史都华发现有状况，示意停止讨论。